哎哎，明威，明威明威我们要去唱 K，你也一起去好不好？哦，一起来吧。那个，我就不去了，你们去吧。啊、哦，那好可惜啊。哎，那咱们一起合个影吧。哦、对呀、啊，可以啊，还没跟你一起合影呢、啊。来，耶。哎，哎哎电梯来了。哎，穆老师，你也一起上来吧。呃，要不，你们先上吧。 那我先上，好像挤不上两个人了。哎，对了，你刚才不是说你要急着上洗手间吗？哦，对啊，刚才吃太多了，肚子有点不舒服。要,要,哦哦、要不然我先上去，一会儿你来找我啊。啊，哎，我我我，陆老师、啊，拜拜。 哎，明威。 清了，就要说再见了。 臣以后不在您身边，记得自己多保重。太傅，不管是明威还是公主，都会记得你的恩情，还有我们在一起拍摄的这段时光。 哎，穆老师，电梯到了。好，谢谢。明威。哎。这段时间，你也算历练过了，别嫌我烦啊。我再嘱咐你一句，你起点高。 下一部戏啊，能接女主，就别接女配了。好的，我知道了。穆老师，嗯，其实我一开始对你有很多误解，觉得你高冷傲慢，不好接触。但是现在我知道，你是一个外冷内热。 温柔善良的人，不管是从演技还是人品，都是我的榜样。希望以后还能有机会向你学习。 李薇，因为终于赶上了，我还怕送不了你呢<正>。不用这么客气，行李都收拾好了吗？啊,啊，没事，我下午的好办。你后面有什么安排啊？嗯、哦，我想先休息几天。我已经跟东影签约了，过几天应该会选新的剧本。你呢？我接到一个特别大的制作，特别好的导演和编剧，主创团队也很优秀。真好，替你开心。 明威，如果有下一次的合作机会，我希望不仅成为你名义上的驸马，我想美梦成真。我的车到了，后会有期。我帮你吧。 再见。一路平安，注意安全。你也是。 아마 <목소리> <목소리> 做了一大桌子菜，都是你做的，当然了。姐姐回家，我不得好好露一手吗？赶快洗手吃饭吧。好，<laughs> 我来尝尝我们乔乔做的饭怎么样，有没有进步？当然有啊，你不在的时候，我都是自己养活自己的，好吧？真的假的？嗯、好难喝呀，你怎么还能活下来呀、啊？ 我这个随时会插到你眼睛里面去，我跟你讲。我跟你开玩笑的，挺好吃的，进步了。样嗯，你说，我问你啊，你拍戏怎么样？剧组好玩吗？跟高冷影帝拍，哎，不是，哎，等会儿的，别冲动。<laughs> 拍吻戏的感觉怎么样啊？你别提了，全剧组就我一个新人，你都不知道我出了多少糗事，不堪回首啊。 上次你来探班，还好没让你看到我演戏。<唉>上次探班也挺好的呀。哎，那个肖照真的不愧是金牌经纪人，难怪有那么多女生喜欢他。哎，你离他远点啊！虽然他人是挺好的，但是。 你们不合适，切！珍爱生命，远离肖照嘛，这个道理我是懂的。你妹妹我眼界很高，的根本不会上这种当，好吗？那就行。 大夫，何事？你这入戏也太深了吧！自从杀青以来，你就天天窝在屋子里边，看着一代首辅的资料。戏拍完了，听州，你要振作起来呀！咱们应该回到现实生活，开始准备接下一部戏了。我没有心情。当当当当，影帝的签名。 钱呢？天我爱你，姐。哎，你这小孩怎么只想着钱呀？不是你说想要的吗？我想要啊！哇，姐，怎么样？高冷影帝好做朋友吗？嗯，他确实喜欢板着一张脸，对什么事情都冷冰冰的，只有对戏，他才会毫无保留的付出。 他虽然平时看着很高冷，但他其实很为别人着想。在我看来，对女生真正的尊重是不要欺骗她们的感情，骚扰她们的生活。 不是喜欢上人家了吧？你瞎说什么呢？他是高高在上、大名鼎鼎的影帝，我只是个小演员，学术太大了。我是把他当做我工作中的偶像和榜样，敬重他而已。哦、嗯，那你眼睛刚才干嘛蹭蹭蹭的冒火花啊，那是你看错了。 你有没有听说过、啊，男人呢会因为爱而崇拜一个女人，女人呢因为崇拜而爱一个男人？这句话是你自己想的吧？我怎么没听过呀？说这些有什么用啊？以后都不会有交集了。你跟我说实话。 你现在这个样子是因为入戏太深，还是因为舍不得明威？你要是入戏太深的话，那我就给你找一个心理医生做疏导，我陪你去旅游散心，陪你购物发泄。但如果你要是惦记明威的话，那你就去找他追他呀！你天天窝在屋子里边算怎么回事？男子汉应该有点实际行动的。我们就是同事。 拜托，杀青了，杀青了，大哥！在未来的日子里面，你除了后期配音和发布会，你很难再和明威相见了。 夫人，夫君，大胆！世子，你竟敢轻薄公主！公主，你怎么能和陌生男人如此亲密，成何体统？公主是我的妻子，与你何干？世子是我的夫君，我哪里失了分寸？狗拿耗，多管闲事！ 我把最近的项目都看了一遍，这两部戏呢，我觉得是最适合你的。这个《南旋转是 IP 改编的古装剧，男女主演呢均用一线大咖，投资大，成本高，你在里边可以演女二，戏份也不会少。另外一部这个《南城》是我们自己公司做的小成本的民国剧，你呢可以选择演女一。你看看这两部，你想选哪一个？ 你起点高，下一部戏啊，能接女主就别接女配了。我的决定，世间难成。《南贤传》是投资大、阵容强，但不是有句老话吗？宁做鸡头，不做凤尾。不知道我想的对不对？您觉得呢？我也这么想的。 <laughs> 那咱们就这么决定了啊！片酬方面我去帮你谈，你回去好好看剧本，然后尽快开机前的培训。嗯，好。大家好，接下来的这段时间呢，我会给大家上课。大家都是《南城》这部戏的演员，我相信经过这段时间的培训，会对整个戏的一个历史背景有一个更好的理解。 希望我们上课愉快，谢谢大家。不好意思，老师，我迟到了。没关系，请坐。嗯、那大家可以把我们手上的材料打开来看一下。我们接下来开始上课。 没想到会在这儿遇见我吧？圈子就这么大，再次碰到很正常。只是不知道你这次出演什么角色？希望未来的日子里合作愉快。我没你那么命好，有金主捧，一出道就直接女一。 但这次咱俩对手戏挺多的，我呢，出演这部戏的女二号，也就是你后妈。剧本里后妈的年龄其实并不大，倒也挺适合你的。你不用那么嚣张，风水轮流转。 指不定哪天就转到我这儿来了。我是个演员，哪怕今天只能演女二，我也会拼尽全力，不轻视任何一个机会。我相信，虽然我不是特别喜欢你这个人，但不代表你不是一个好演员。另外，我声明一点，我没有什么金主，进这个圈子。 也从来没有帮过谁，希望这样的话，不要让我再从你口中听到，否则，我告你诽谤。